燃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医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构尽除光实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善谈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施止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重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只虚争。不是山珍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见罪。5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论经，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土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正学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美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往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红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眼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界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
众魔不能坏真说，向下真容慢净土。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亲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炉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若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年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秋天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钦点弘法显神通。车骑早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玄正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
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正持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南来下无当来生弥勒下生尊佛弥勒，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南来下无当来生弥下生勒尊佛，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南来下无当来生弥勒下生尊弥勒佛。尊佛。老师，各位领证，各位前